今天老婆不在家，给自己买只烧鸡。回来的早不如回来的巧啊。先把筷子藏起来，等会来吃。再来笼包子。哎呦，筷子呢？哎呦我去。送到眼前的烧鸡和包子，我就不客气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老公真是太过分了，趁我不在家吃这么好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一个人吃饭是真得劲啊。终于不用理会吃独食的老公了。全部吃完，一点也不给他留了。必须治一治他这吃独食的毛病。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小笼包蘸着辣椒醋吃，真过瘾啊！估计是快要来了，我得赶紧吃完。打扫下战场，盖上盖子，可不能被发现。先溜了溜了。哎，老婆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你还没吃饭呢。没有呢。那你慢慢吃吧，我去换个衣服啊。行，吃吧。幸亏没有发现。啊？这什么时候扣的盖子？啊？那我包子呢？烧鸡也没有了。怎么这样子啊？一点没给我留啊。